记者王杰台南报道，林姓男子到台南安南区某住宅区的停车空地，明明空地停了约五辆机车都没有上龙头锁，但他偏要偷一辆有上龙头锁的机车。由于龙头锁上，他只好徒手撬位，硬拖花了一个多小时才行窃成功。他被逮后，警员指出林男为何这么执着，疑似是这辆车是亲戚所有，他误解亲属窃盗是告诉乃论，但事实上他是不符合条件规定的阴性，警方仍以非告诉乃论窃盗罪将他移送。五十多岁的林男有枪炮、毒品及窃盗前科，林男的亲戚都住在他家附近。他一误解法律观念，以为亲属间窃盗是告诉乃论，因此看中亲戚的机车，想偷来被捕。于是在六日晚间，林男到亲戚家门准备偷车，岂料亲戚的机车都已经上锁，他只好边撬车边硬拖将机车拖回自家，并且用器具破坏龙头锁。案发后，被害者将林男缓慢的偷车法 PO 上脸书，引起网友一片笑声。不过有趣是的，林跟被害者虽然有亲戚关系，但属于遥远的姻亲关系，林男一时也没让被害者认出，被害者也只是怀疑好像是自家人。警方指出，直到林男被逮后，警方好奇问，明明案发地点还有好几辆龙头没上锁的车，林为何一定就要偷这一辆？林男疑似是以为亲属间的窃盗罪是告诉乃论，加上偷车时若被发现还可以向亲戚打招呼，便称是在观赏。不过警方指出，直系血亲、配偶或同财共居亲属间，以及五亲等内血亲、三亲等内姻亲间，犯窃盗罪者才是告诉乃论。因此即使林男犯案后一直找共同的家属来说亲，但由于林男是被害者家的姻亲，不算在告诉乃论的条件内，因此将他以非告诉乃论的窃盗罪嫌疑送。